第一集。维利安小城堪称弗朗什孔泰省的最美丽的城市之一，一座座白墙尖顶的红瓦房坐落在山丘的斜坡上，一丛丛茁壮的栗树把山坡的细微起伏都展示出来。渡河在城墙下数百米处流过，城墙是古代西班牙人建造的，如今已残破不堪了。维利埃的北面有座高山屏障，它是汝拉山的一个支脉。初冬十月，维拉山的一座座山峰便披上了银装，一股激流从山上流下来，流经维里埃，注入渡河。